维修站内放置的都是民众拿来维修的电器，这些电器大多是一些小毛病不能运作，经过维修达人的巧手换上一个零件后，就能正常恢复使用。透过社区的一个近的一个形成的话，他们知道这个讯息，他拿过来的话，我们这边处理的速度都会很快，因为产生一个共鸣热量下来，让垃圾减量。要不然我们现在真的是电器的那个垃圾量真的是过大，而造成环境的影响。现在竹北新国社区内也成立了电器维修站，像是电风扇、电热水瓶、除湿机等等，经过师傅了解故障原因，为电器把脉，精准找到问题，让它恢复新生命。很多像除湿机、电风扇、吹风机、电热水瓶、尤其电锅最多然后电子锅很多了，只要小家电的东西几乎都可以。我们这边都是能够尽量当场处理就当场处理掉。环保局和社区成立示范中心，针对服饰、玩具和小家电提供维修、回收的管道，让物品重获新生，减少资源浪费。第一个可以减废啦，就是因为本来想要丢掉的嘛，想说，因为这种东西其实现在很多就是便宜嘛，大家就会想说，坏了就丢掉，没有修就再买一个新的。我觉得这样很不好了，这个丢掉就是垃圾了。等于说，它像给它在第二个生命一样啊，就会重复使用，就会减少那个垃圾。以前不晓得要拿到哪里去丢，哪里去修，这样子，它那个东西放着又觉得很可惜啊，要买又很贵，所以他说，能够这样子修好再重复使用的话，是非常好的。重修旧好城市维修站，只要支付材料费铜板价50元，就可以让小家电和玩具重获新生。记者万世莲采访报道。